牛骨髓，好久没有吃了。这个缩水了，这小的里边像个筋膜似的。妈呀！歇一口油。还有人说假的吗？鸡蛋羹长这样吗？这里边都长刺。吃不了那个。这牛骨髓是真的，不是骗人的。你看像不像鸡蛋糕？像不像豆腐做的？太香了。上头了，真正的牛骨髓啊，这么油，不可能是鸡蛋糕。上面全是筋，太好吃了。
今天来吃一个牛骨髓，嗯，觉得上头神器。嗯，跟果冻一样。晶莹剔透的。真上头。